护城河边热闹非凡，所有人都在欣赏着一个冰块，啊不，准确的说呢是冰块里的少年。这九月的天气怎会有冰块流到护城河呢？啊，他该不会是水怪吧？说不定是从北方的极寒之地飘过来的。这是老吴捞上来的吗？我听说明王府的青岩公子最喜欢收藏这些稀奇古怪的玩意儿，价钱还挺高的。一语惊醒梦中人呐！哟，我这就给明王府送过去。老吴一把将冰块扛了起来，飞奔向明王府，仿佛看见了那白花花的银子。老吴兴冲冲地赶过来，却得知青岩出去办差未归的消息。哎呀，守卫大人，我扛着一块冰过来也不容易啊。哎，要不先放在青岩公子那儿，我跟他说好了的。我带你去青岩公子的房间，东西放下就走。哎，谢谢守卫大人。老吴开心地扛着冰块跟进去。由于冰块面朝下，守卫根本就没发现那是一个真人，还以为是雕刻的什么玩意儿呢。守卫带着老吴走过长廊，直奔着青岩公子收藏宝贝的房间。好了，你就把东西放在门外吧。哎，这冰块放在这儿安全吗？这可是奇宝啊，不能被人偷了呀。明王府有什么人敢来偷？赶紧走。两人的脚步声越来越远，咯吱，紧闭的房门被人从里面拉开，慕名挺拔的身姿走出来。奇宝，慕名低哑的声音像是带着魔力般灌进了苏九耳朵里，震得他瞬间从沉睡中清醒过来。苏九面朝墙，视线受阻，完全不知身处何方。最让他吃惊的，鼻息间的寒气仿佛置身于寒冰之中。等等，寒冰，难道是九月霜花搞的鬼？不等他想清楚，忽然就被腾空抱了起来，依然是脸朝着地下。他能看见一双镶金边的黑靴子步伐轻慢地往前走。有过好几天的相处，对于莫无名的着装，苏九是再清楚不过了，这分明就是莫无名啊。苏九的脸都绿了，他不是应该在瀑布下吗？难道被莫无名给逮住了？就在他百思不得其解的时候，门外传来一道兴奋的声音。嘿嘿，明大，我把人给你带回来了。苏家苏九，参见明王殿下。女子刻意压低的声音学得还挺像，但是落入苏九耳中，他就不免觉得好笑了呀。能把他的声音学得惟妙惟肖，这恐怕是苏毅最大的本事了。青岩，你的差事如今做的是越发好了。我给明大办事当然要办好了。听到这儿，苏九总算是将事情的前因后果给串起来了。哎，合着莫无名还在让人找他，压根就不知道他在冰块里。苏毅要是真能把莫无名给唬住，那他岂不是有机会逃走了？不晓得是不是乐极生悲，就见莫无名忽然垂下头，无聊地把手里的冰块朝着自己转了半圈，四目相对，片刻的沉默。莫无名唇角上扬，玩味地瞥了眼地上跪着的人，淡淡地问道：九儿，你说本王该如何惩罚你不告而别呢？九儿只是受了伤，并非不告而别，还请明王殿下明鉴。哦，是吗？若真是这般，本王着实不该怪你。多谢明王殿下体谅。苏毅悄悄抬头，当他看清莫无名的容颜之后，整个人都呆了。苏九那个小贱种何德何能，竟能跟明王结怨？幸好他失踪了。就在他窃喜之际，莫无名微微轻身，凝视着冰块中装死的少年。九儿，苏九皱眉，明知道他是故意的，却还是不想睁开眼。谁知
耳边忽然传来咔咔咔几声碎裂的响声，紧接着哗啦啦，冰块碎了一地。冥王殿下，真巧。真巧。大胆刺客，竟然来冥王府调戏冥王。苏九一脸的黑线。等等，冥王府？冥王府不是在京城吗？难道……他从深潭里被冲出来，飘到了京城，辗转又被送来了冥王府，这可能吗？明大，你们认识啊？怎么你拿到九月双火，身上也毫无元气？莫非是特地来找本王帮忙的？狗屁！苏九差点骂出声来，他明知不是这样，却故意这么说，分明是为了给他添堵。冥王英明。九儿，苏毅瞳孔微缩，吓得浑身发抖，这才反应过来，先前莫无名喊的根本就不是他。青岩虽不喜这苏九胆小鬼的模样，还是忍不住说道：“明大，苏九在这跪了半天，你还不快点让人家起来？跪坏了，你不心疼啊？”九儿，他像是必须得得到回应一样，苏九无奈啊。我在。你这小子，冒充人也不看看地方。你要是苏九，那你是什么东西啊？青岩公子，我是。苏毅努力稳住情绪，想起青老叮嘱的话来，顿时声泪俱下。小九，你还活着，真是太好了。他们都说你失踪了，家里找到你好几日音讯全无的，我们都急坏了。